2023新科技，鼾声如雷，不用怕。7天就7天，好不好用你先试试，给自己一个交代。睡觉打呼噜呀，直接就是这么一喷。你是3年的鼾声如雷，5年的憋闷盗汗，还是晨起口干、嗜睡乏力，睡觉打呼噜啊？你就试试它，好不好呢？试了才知道。王总，这个价格也太低了吧？就按我批的执行。如果这个价格你还嫌贵啊，那你就划走吧。李时珍液体止鼾器这次的价格呀，低到不敢想，没有中间环节加价，仓库呢直接送到你的手上。点击下方链接就能查看详情。很多人呢没有用过李时珍液体止鼾器啊，就放弃了调理打呼噜的机会。从开始的轻微打呼噜变成现在的鼾声如雷，经常呼噜打着打着就不喘气了，整天呢都没精神。真的不要再拖了啊！福建李时珍集团历时多年新推出的改善打鼾新产品，只需要睡前对准鼻腔喷一喷，高分子精华润滑呼吸道，降低呼吸道阻力，自己在家就能改善打呼噜。如果说你是呼噜声大影响家人，还是打呼噜总是憋气睡不踏实，就用这个正规的2类医疗器械打鼾小白瓶，一顿饭钱啊就能改善了。有人模仿我们的视频，有人模仿我们的产品，甚至还有人模仿我们的价格，冒充我们的客服。睡觉打呼噜的朋友们呀，你们一定要擦亮自己的眼睛，不要再上当受骗了。因为接下来你看到的是没人敢模仿的，他们模仿不了我们堆积如山的包裹，模仿不了我们上千平米的直发仓库，模仿不了我们先进的研发生产基地，更模仿不了我们这些天南海北的用户。过去的3年，我们其实过得不容易，但是我们福建李时珍集团依然耗资千万，精心的提升我们的产品品质，精心优化我们的供应链条，精心服务每一位打呼噜的客户。从研发、生产到打包发货到售后服务，我们全部由自己完成，兢兢业业，一丝不苟。这就是品牌的力量、实力的展现，品质的象征，更是对千千万万消费者负责的态度。还在被打呼噜困扰的朋友们呀，你想拥有一款价格实惠、好用方便又有保障的产品吗？现在点击视频下方链接查看详情。福建李时珍团队专业客服1对1为您解答疑惑。